再接下来，我们来看到滑轮。我们的滑轮呢、你就可以看到它有一个凹槽，这个是滑轮的一个真实的一个图。有时候呢，它直接的放了两个轮在那一边，好、啊，就是方便它以后呢要作为一个滑轮组的时候呢，你就直接的就套两次这样子，又或者是一个的啊这样子。So 滑轮来讲呢。它基本上是有一个有两个有轮子啦，有轮子，然后中间有凹槽，这个凹槽呢就通常是放绳子在那边啊。OK， 所以这边来讲呢，就告诉你几种情况。左边这个情况，你会发现到我的这个弹簧秤呢，不管往哪一个方向都好啊、好像都是一样的力啊。那这个力两个砝码，还有这个情况也是两个砝码。我们你会看到这个一黑两个黑两个白，对吧？两个黑两个白，两个黑两个白。换句话呢，左边的两个情况呢，力都一样大；右边这个情况呢，它的力会减半。OK， so 这边就是我们要讲的了。左边这两个都叫定滑轮，而定滑轮呢？它是可以改变它的力的方向，所以我们的力呢，因为我们东西重量往下，像我如果要移动东西往上，我们通常的力就要往上。结果呢，过了一个动滑轮之后，诶，我的力是往下的，对不对？或者是甚至我要往左一点，我往右啊，往斜斜这样啊，都可以。哦，所以在这一个情况呢，它可以有改变力的方向的一个效果。哎，这个是定滑轮，那这个是动滑轮呢，就是右边的图了。所以经过实验呢，我们发现到定滑轮它不虽然不省力，但是它可以改变力的方向。这个动滑轮呢，它就可以节省一半的力，但是它就不能改变力的方向了。OK。什么情况用定滑轮呢、啊？哦，我们的这个鳍啦，这个鳍你可以看到呢，它可以把鳍升上去非常高的地方，然后它只是在下面这样拉而已，对不对？达到一个方便的一个效果。今天气氛很凝重，可能是我讲的东西哈、比较 compact 一点哈，不然没有时间给你们讲废话。哎，是，也是好事哈、啊。OK， so 这个是定滑轮的一个好处了、定滑轮的一个好处。我还听说过、在有一个地方叫荷兰、荷兰他们 做那个屋子也是做到很 pack， 然后呢他们的楼梯，他们因为地方不够啊，他们楼梯往上，他的楼梯也是做到很窄。结果你会在发现到，哎，很好奇他们是怎样去把那些大样的东西搬进他们的家呢？这样的厨啊，或者是床啊，是不是全部东西都要在很像买 IKEA 这样子，然后全部买了进去才组装？又不是哦，有时候搬家呢，我们组装了要直接搬掉，我们也是啊，一定要可以搬出来嘛。然后呢，我们就发现到，他们门屋子的最上端呢，会有做一个沟哦。结果我才知道说，问了当地人呢，他们才跟我们讲，我们搬这种大样的物体东家具的时候呢，我们是用滑轮的，上面这个钩子是放定滑轮的，之后他们直接从窗口那边出去哦，所以他们是没有过那个。我们一直在那里好奇，这个楼梯好像很窄嘞，过不到这些床啊。他们才讲，哦，我们的窗口可以一下子直接开得很大，然后呢，东西从窗口那边出来，挂钩往下，就是有，当然是有很多人帮忙去拉住那个滑轮，然后让它可以往下。我们才发现到，哇，原来有不一样的工作方式哦。那边其实他们就是用这个滑轮的。在学校学了，但是这一章你 get 不到啊。现在有比较好一点吗？
不过很多时候呢，让习题啊，主要是有时候是这样哦。上课的时候讲了，好像麻将 yes 很听得懂，结果你会发现到习题很多你是看不懂，因为很多时候呢，讲理论哦，只有10%的人可以直接从理论中听懂，还有80%的人呢，需要做练习才会听懂。所以这个就是我所研究、我所发现到的。所以为什么我一直会用题海战术？因为要做习题，你不可能直接讲理论，学生就听懂了。不可能，全部都是天才这样子哈。OK，所以我们迟点我们再看一下习题，好吧？在这边我们的滑轮来讲呢，OK，所以他要解释为什么动滑轮可以省一半的力，为什么？动滑轮，哎，不是，定滑轮不会省力，动滑轮又可以省一半的力，为什么哦？所以他又要从杠杆的角度去出发来去解释了。所以我们看啊，这个动，这个就是我们定滑轮了，对不对？通常是挂在天花板上。所以这个定滑轮来讲呢，你再放大整个情况啊，你可以看到的是。哦，它的这个重，它的阻力呢是在这一边，F2，我们的动力呢在这一边。那这一个的半径来讲呢，应该都会一样长嘛，因为它是圆形的嘛，没有理由做了一个滑轮那个半径不一样长的。所以呢，也就是说它的动力臂跟阻力臂呢是一样长的，所以它是等臂杠杆。所以为什么呢？在定滑轮来讲呢，它是不省力的，因为它是等臂杠杆。这样子，等比看看。Whereas 我们看一下动滑轮，动滑轮的这个组装方式呢，它的这个滑轮呢的下面正下方呢，它就挂了那个重物就是你要移动的东西。然后呢，一端它就会连在那个天花板那边，另外一端呢，它就是你的动力，所以这一边来讲呢，它的，我们再放大看的话，动力在这一边，阻力，不是，阻力在中间，动力在右边，左边的这个连上天花板呢，就会变成了所谓的固定点，所以这个位置呢，会是它的支点。虽然这个支点感觉上，好像是在移动的，没关系。不过它整个的呈现来讲呢，转动的那一刹那呢，至少这一个位置呢是固定的。所以它算起来，你可以看到这一个阻力臂会是 R，它的动力臂会是 2R，所以为什么它是省力杠杆呢？OK，省力杠杆，而且它的这个省的力呢是准准一半的，因为它是一个是半径，一个是直径，1:2的一个关系。当你的力臂是1:2的关系，这样你的这个力的比例呢就会是2:1，一个是1:2，一个是2:1这样子。所以呢，为什么我们的这个动滑轮呢？Sorry，定滑轮呢，它就是。等臂杠杆了啊，这边还是有讲到，动力臂和阻力臂是相同的长度，然后动滑轮呢，就是实质上是一个动力臂是阻力臂2倍的一个杠杆，所以换句话就是省力杠杆了。所以我直接把这个放过来啊，这个放过来比较好。OK，好，所以两个。好像各有好处，对不对？一个可以改变力的方向，另外一个可以省力。那我们可以不可以 combine 了之后拿到两个都有的一个效果呢？有，那个我们叫做滑轮组了。这样滑轮组就是我们两个都用了啊，定滑轮又用，动滑轮又用啊。这样的话，我就不但可以省力，我还可以改变力的方向啊。那它的拉力呢，大小又跟什么因素有关嘞？我们来看一下，经过实验呢，我们发现到左边的这个呢，它的力呢是这个重量呢是这个，应该是讲说这一个的动力呢是这个重量的1/4，
哎，我写一下，这个会是四分之一，这样右边那个呢是五分之一。那怎样看来呢？怎样看呢？它其实是跟它的承受重量的绳子有关。怎样讲承受重量的绳子？首先我们要看一下我们的东西呢，重量呢是在下面这一边。只要跟下面有直接连接的绳子，我们就要算哪一根呢？这一根要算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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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所以总共四根啊。这根要不要算？这根没有连，它连上面没有连下面，这根就不算了，对不对啊？这个意思了啊。所以必须要懂得去看哪一根绳子呢，是有承受重量。所以这一个右边的图来讲呢，哦，我们的重物在下面呢，对不对？啊，跟下面有直接连接的绳子啊，不要间接的，直接连接的我就要算了。哦，有五根，有五根，那它就会是五分之一。所以初中的阶段，我们是用这样子的一个方式去判断的。OK，那高中的话呢，我才。高中的话呢，他会解释为什么了啊？因为整个绳子的这个张力是一样，然后呢，你连了五根呢，它就会sort of double up 这样子。OK，所以这个是我们的那个计算承受重量的绳子的方法。OK，所以这个方程式其实很简单，就是你的这个动力呢，会是这个物体的重量，也就是阻力。除以 n，而 n 就是承担重物和动滑轮，因为动滑轮也在下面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总重的那个绳子段数。当然，很多时候呢，我们都会讲说，忽略绳子和滑轮的重量啊。这一句话我们常常会讲，忽略。滑轮和绳子的重量和摩擦力的阻力，因为这个事实上来讲呢，很多时候呢，它都会影响。哦，然后呢，就是说你的滑轮，很多人就讲我滑轮放越多，我就会越省力。哎，但是如果你的滑轮有重量的话，那其实你也是会加大它的那个承受的重量。但是因为我们初中嘛，对不对啊？放下水啦，就是不要给它这么难了啊。很多时候呢，我们都会忽略啦啊，哎，就给大家容易了。好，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这一题啊，一根啊，这个我们就要看一下它是有一个定滑轮，一个动滑轮。那真正承受的绳子呢，是这两根而已，而这一根呢，是连上面没有连下面的，就不算哈。啊，这样子，所以这一个呢，它是只有两根，我的东西重量是600，我就除以二而已，就会变成300了。诶，这样子可以理解啊？啊，说我们的只需要300 N 的力，我就可以举起600 N 了。诶，你就讲，诶，老师二分之一的力而已哦，这样不是跟一个动滑轮一样？为什么我还要用滑轮组？因为它改变力的方向啊，你可以看到它同时也是，哎，力往下了，啊，我的力往下了。有时候呢，很像说这个右边的图，这个左跟右来讲呢，你讲一个是四分之一，一个是五分之一，老师为什么这个省更多力啊？这个省比较少力，然后为什么我要选右边？哎，我为什么要选左边，又不要选右边呢？当然这个省比较多力。但是你可以看到，它最后的力是要往上的，就没有改变力的方向。那我左边的这个呢，我的力往下，我有改变力的方向，这样我就会省比较少的力。好，所以如果你要达到改变力的方向，这样子的话，你可能就会省比较少的力啊，比起同样的邓滑轮，你可以看到比起来，这个没有改变力的方向，它省比较多力。啊，它是五分之一而已，OK，大概是这样子了啊。